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5月初一 AM 新闻，我是嘉豪。今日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人知。今仔日真侪民众趁着机会出外行踏，有一寡热门景点也出现警示，地方政府也透过影像监控人数。国内连续6天无确诊病例，已经指挥中心也表示讲，开放用主文登记方式，会当去探访中照机构朋友。台西铁路警察案件因为一审宣判无罪，地检署也准备上诉。另外，总统甲警政署长也支持拢依法上诉。最近咱国内无增加确诊病例，真侪民众也趁着机会出去外面佚佗。不过在今日下晡，伫草山的竹仔湖、甲大溪老街、淡水老街，拢捌显示人数有较侪的感染式灯火。地方政府也透过影像伫咧监控人数。另外，宜兰县政府也宣布讲，今年的国际动员节要暂停举办。5月连假头一天，交通部1968人流警示 APP 列出全台218处景区，下晡淡水老街、阳明山竹仔湖、通大溪拢是出现感染式灯火，人较多。通大溪下晡人较多，志工摕着看板宣导，提醒游客安全社交距离。人潮略多，就是黄灯的警告啊，所以口罩要戴。不过，景点无列入警示监控，中华花坛开满真多金针花，游客排队要来看花。连假头一天人真多，警方也出动管制，初估至少有2000人上山来看花。老道关大开头，迎林区无被列入特点警示区，营区讲若是人数超过4000人的管制，这摆连假也为营区提升大绑率。园区这边也配合政府的政策实施人员控管，当人数达到4300人，我们就实施暂停入园。东部也未少人来，东海岸出现真侪民众来到海边行行。大东铁会村也挑工伫200公尺长的人行道标示红线，提醒游客对红线多好隔1公尺的社交距离。景点内底食饭的所在也提醒民众食饭时阵唔能合岛，人超过500人就会进行管制。观光客也能够戴口罩，那我们会尽量让大家保持社交距离。尽管最近疫情较厉，各地政府在5月连假也是真紧张，做好人流管控，今日一个放松会带来防疫的空芳。我们绝对不能掉以轻心，商圈、夜市、百货公司做好人流车流的管控。尖峰时间人潮比较多的。那经过大家的讨论也做了调整。目前这个功能已经更精准。对了，1968 APP 警示无正确，引起质疑。交通部长林佳龙讲，指挥中心会统一来修正。台北市、新北市分别针对10外热门景点及时影像监控、人流管控。伫台北市旅游网顶边，因看到西门町中正纪念堂的及时影像。台北市区内人反倒转无啥多，为着防疫，宜兰县也宣布停办2020国际动员节。民俗协会是评估，休偌贵的民俗总产值恐惊损失大约3亿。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是劳动节连假的头一天，高速公路对透早就开始塞车，特别是往到宜兰地区，是对早起就塞到暗时。高公局也表示讲，今仔日天气真好，而且已经有较湿落来，大家也趁着机会出来行行绕绕的，可能是到拜六时交通量才会大大减少。天气愈来愈热，饭店门口人客也加真多，头家是真无闲，真侪配料。顶面看到满的刨冰，最后佫淋到乌糖水，食落到地规个拢凉起来咯。觉得还不错啊，就是主要是黑糖啊，来吃黑糖。我住公馆，对啊，差不多啦，只要热的时候，大概1个礼拜都会来1-2次。5月连假头一天，除了东半部局部地降顺雨以外，其他地区拢是侪份好天的好天气。气象局更加针对台南市、高雄市、外郡山区也是予告发布高温的黄色灯号。今天下午大概1点多的左右，是在高雄的甲仙有出现35度左右的高温。那接下来一直到礼拜天之前基本上天气都相当的稳定。那虽然有时候云量可能在东半部会多一点点，不过我们整体西半部的高温都可能会来到30度以上。良好天气，大家也较想要出来。高速公路车一台接一台，高公局原本有估国道车流甲一般的周末假日差不多，车流量会在80到
180万车公里。不过，对于早起开始，国道就经济路段车真多，尤其是国道5号，更加是对早时读到暗时，有计拜六开始交通量会慢慢下降。3天的连假大致上还是属于一个比较例假日的一个形态哦。那明天开始可能交通量会逐渐往下再降哦。那车流的状况会比较好一点。那如果不赶时间的话，我们也是会多利用明天在南下再出发。气象局也提醒，拜六礼拜天气相关时阵台温暖小可较热，预计到下礼拜2之后方面系统接近，各地落雨机会也小可会增加。记者综合报道。国内在今仔日也是无增加确诊病例，是连续6天无增加咯。疫情指挥中心也宣布讲，对今仔开始会当去中照机构看亲朋好友，不过也是爱使用主文登记制度。指挥官陈时中也强调讲，当时要解除防疫无时间表，只要大家拢配合，就会当如今开放。今天大家看到我们前面放6个西瓜，就表示我们连续6个0了哈。庆祝国内连续6天零确诊，疫情指挥中心记者会放6条大西瓜坐镇。指挥官陈时中表示，这是归农送予指挥中心的礼物，因为国内武汉肺炎确诊病例维持伫429例，已经有19天无本土病例出现。希望5月连假期间，民众也是爱做好固定防护。我看还是有一些景点哈，人还是蛮多的哈。那我们不反对大家出去走一走。不过没有办法维持安全距离的时候，社交距离的时候，请还是要戴口罩。考虑国内疫情累落来，指挥中心也宣布，自即日起有条件开放长照机构探视。探视前需要先预约签名登录探视者资料，有发烧、呼吸道症状的人袂当进入机构。每一位住民一天限制一组探视的人，人数上最3人，只会当探视一摆。会当落床行动的住民，尽量安排公共空间会面，而且一定爱专程挂喙安。住民的本身或是家属也都会很关心。那确实这是属于在长期住在里面的人，那如果没有探视，对大家的心理健康也不好。陈时中表示，长时间住院的人探病禁令也有讨论开放的空间，其他防疫政策改进无时间表。若讲大家配合哪好，咱山个也无济，开放就哪紧。另外，户外体育活动解禁，指挥中心表示，职棒联盟当建议一步一步增加入场人数，设单一出入口，观众聚会分散等措施，等意见回正了后，会做最后定案。记者综合报道。在今仔日是报所得税头一天，也因为疫情关系，报税时间有延长1个月到6月30。另外，若准收入有受到疫情影响有减少，交税金有困难者，国税局也提供延长1年、甲分36期方式。另外，到现场报税民众也要遵照规矩，防体温，保持社交距离。5月报税头一天，财政部长一早就到国税局了解状况，防疫措施一定要有，入去内底爱实名制，为避免群组增加感染风险，财政部长带头呼吁，加利用网络报税。希望就纳税人如果能够在网络报税的话，在家网络报税的话，那么尽量在网络报税。财政部请民众减少出门，不过也是真侪人到现场办理。为防疫除了单向动线、新北柜台刷到外口，也拢做透明隔板。今年纾困措施也开始，只要是疫情影响、交税困难的人，拢用申请提出减班休困证明，或者是公司收支证明有交税困难，就应申请延期，或者是分期纳税。一定会有，大家都会有吧？对，各行各业都会有。就觉得压力没那么大这样子。对，时间比较长。一般民众较出符合要件提出证明，应延期到1年，分期上长36期，以1个月1期来算，期间用3年。较出因为防疫无法度申报，除了将期间延长到6月30，治疗结束了后的10天内拢用申报。另外，今年有4大新制，让民众减轻负担。如果民众家里有一些是失能需要照顾的一些老人家啦，或是一些残障者，那你可以申报12万的特别扣除。4大新制有基本生活费额度为每人17万元，提升到17万5，并无条款施行。另外，被车用亲属限制放松，只要有符合为福部公告的新兴适龄者，当缴特别扣除额每人每年应扣除12万。疫情冲击民众生活，政府减轻民众负担，要让民众真有感觉。记者综合报道。
讲到这批疫情，真侪劳工受到影响。总统蔡英文也在劳动节当天发表文章，讲政府会继续做来照顾民众需求。另外，民众党也希望政府针对劳工的纾困方案，搁再放零。也拿小型营业者的部分，行政院也要放零50万纾困贷款的条件。总统蔡英文在5月劳动节这一天，伫面册发文向劳工来致敬，强调无论是防疫也是纾困，政府拢会来照顾民众需求。纾困救失业，团结组工会。武汉肺炎疫情和台湾劳动环境更加恶化，民众党呼吁政策应该扩大补助范围，将所有受到冲击的劳工全部纳入，并且积极投保额24000块的补助标准依然是相关。从23800变成24000。那还是有这个门槛问题，这个逻辑上基本是完全错误的。难道投保薪资超过24000块的人，他没有家庭、没有小孩、没有父母、没有这些生活压力吗？劳工部透露，数字的讲话，今仔4月初1到2月，被资遣的劳工有14941人。今年2、3、4月被资遣劳工比去年加了15000人。向劳动部通报事业单位有804间，18265人。不过无通报的可能更加多。对劳工10万块的纾困贷款有50个名额。劳动部预估5月初1申请贷款的会超过5万件。也不过信用贷款记录无好的人无用申请，而且人往往是社会上介弱势、上需要帮助的人。我们的这个纾困贷款，所以在这个部分的话，其实过往只要有推票啊、债务的这个逾期、未正常缴期的这些记录，只要他有记录的时候，依法我们就是这个没有办法核贷。我们下个礼拜看看状况哈如果说如果有需要的话，我们就来加码。行政院对着小规模营业人50万纾困贷款，也未积极标准相关。行政院决定初时开始，对简单评分表的核贷分数放较宽松的，对70分降到63分，排除信用不良的，差不多拢能申请通过。如果你不要落到最低等级那个部分，也就是说你曾经有信用不良的情况的话，基本上大部分都可以通过。我们猜就是说可以提高到90%。即阵经由贷款协助的，截至4月30，已经有9089间企业得到超过1321亿的贷款协助。而听讲银行有为了达成纾困贷款业绩为贷款而贷款，金管会否认，强调银行授信有内部控制加独立的核对计算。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市消防局全面检查台北市内68间 KTV、电影院加 MTV， 其中有7间无合格，也成限制因停业。外界也质疑讲4月2日抽查上过落草，副市长黄珊珊也回应讲，是因为是抽查也检讨安检的时间甲相关的规定。他当天到达现场的时候，就是在1楼的部分去核对他的相关资料。那在1楼的部分就是抽测了那个灭火器、出火照明灯跟避难器具，都没有到其他楼层。4月2日，经过林总店的消防抽查。消防局坦白讲，只伫1楼看书面资料，监管处也只看1至3楼，其他楼层并无再次确认。敢是安尼出现消防公安的疏失，副市长黄珊珊强调，因为3月30已经有联合稽查过，未来会检讨时间上短的问题，也爱明定检查项目。当天他们是抽了4家，每一家只能去半小时。所以，我们针对这个时间过短的部分，我们是会检讨的。以后应该要定出相关的明细，什么是必查项目。黄珊珊也认为，消防局伫事发迄天无随说明4月2日抽查的状况有严重疏失。也不过外界质疑，也有补习班等所在，消防安检只是形式。伊表示，平时拢有做稽查，也不过教育局相关网站无更新是严重疏失，会要求改进。另外，疫情冲击经济，北市府也宣布，纾困对象扩大到国体参社会主体性租钱，会当向都发局申请3至5月租金减收20%，加延后1年交纳。也不过，剧团处有民众卡1999询问纾困方案，特别要求改卡劳动部专线。台北市政府这边出了一个疏漏，那这个案子是他们接到非常多的询问电话之后，他们按照 SOP 做了语音的留言，说这个是中央的案子，要问中央。黄珊珊希望未来中央公布纾困等任何方案的同时，也会当提供地方政府相关的 SOP， 以方便及时回应民众的问题。记者综合报道。
对着阮的镜头来看在地上大条。日前台市铁路警察的凶手伫一审宣判无罪，大家己地检署也提出控告甲上诉。总统府表示讲，总统支持检方依法上诉，也相信相关单位会当依法处置。另外，警政署长透早也去到家己看被害者的家属，伊也表示讲一定会上诉。警政署长陈家钦早起亲自到家己慰问铁路警察李成汉的同事甲家属，希望破获案唔通打击基层警员的士气，也表示一定协助家属上诉。我们这个跟检察官还有跟律师研究，会按照我们法律的这个见解来论述，为我们同仁伸张正义。你讲爱阮来，甲阮讲爱有信心啦，安尼好，好，我们要休息，真正站。铁路警察李成汉去年风度身亡的案件，家己地方法院以刑法19条第1项经过精神鉴定了后，认定男子行为时已经处于精神障碍的状态，裁定无罪，并以50万交保。家己地检署不服判决结果，分别针对无罪判决提出上诉，各向台南高分院递上交保裁定控告书。那纵观前案的事证那相关证人以及目击证人的一些证述，我们认为。在这个郑姓被告在行为当下，他的识别能力是没有达到完全丧失的程度了。立委甲部分舆论质疑，精神报告无法度证明凶嫌当下欠辨识能力。警政署也拍算研议新增台警察拍警察专款。为服务心口司认为，当社会摆脱精神病人，只会恶化社会问题。只是去污名化视觉失调症精神病人，其实反而是一个违反全世界人权的方向。他已经四处去澄清，可是没有人理他，那以至于到他的这个事情拖到后面发生这个不幸的事件。针对破获的证据，总统表示支持检方依法上诉，而且嫌犯已经还押看守所，相信相关单位会当依法适当处置。不过，台湾警察工作权益推动协会发表声明，希望各界会当以理性甲尊重的态度等待司法最后的判决，也强调司法对犯人的任何刑责无法度为执勤警员的安全带来帮助，应该回归问题的本质面，思考如何提升警察同仁的工作安全。记者综合报道。伫咧桃园的边顶，昨下晡发生一桩监听意外，去到一半的文化公园地下停车场，却熊熊崩塌落去，造成2人受伤，1个人死亡意外。目前工程是已经先停工，事故原因也等咧调查。工地明显落了一个大坑，塘市边顶区文化公园地下停车场工程，3早突然崩起，消防人员经过透明开挖搜救，透早找到女工遗体，明显死亡。几名伫边仔等待，希望继续出现的家属悲痛伤心。啊，就讲无份，我讲伫遐，甲阮后生甲阮查囝啊，营造厂那个老板就跟着讲，讲那用卡啊，他看他处理用啊好，用啊圆满安尼。规划地下3站、地上2站的停车场，汤市府发包时间，去年5月底开工，预计今年底完工。3站下道进行吞涂。地下室顶帮突然崩落，地书1台地落机、1台货车甲2台乌头机落落去。这件工安意外造成1个死，2个受伤。那这个工地呢，那么也要做这个第三方的这个调查，那么以最严谨的方式，能够让工地安全获得确保。目前工程已经停工，市府表示已经委托专业第三方桃园市结构技术工会协助调查鉴定，厘清工安事故的原因甲责任，强化工地保强措施，确保附近民家厝的安全，也全力协助家属善后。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伫花莲一间沼气发电厂发生爆炸意外，造成3个工人受伤，有可能是工人伫咧拍电锯的时阵火星乱喷，才引起爆炸的。阿妈头结构早开，山甲龟头卡花莲桥里镇一间长咧施工的沼气发电厂发生起爆，致使3名工人受伤，救护人员赶紧用担架运送，其中19岁工人髋骨甲正腿骨头支气受伤上严重。大概有2位伤势比较严重了，另外一位他整个背部可能被炸到都是那个伤口啊。
初一早起10点左右，花莲局里镇3名开发处传出爆炸声，警消人员伫现场闻到焦气味，才感觉是一座焦气发电厂。技术工人进行焊接作业时，火星引起加速爆炸。为了防止二次起爆，紧急封锁现场，加派消防人车支援巡查。到现场之后才知道是这个地方是一个那个绿能早期发电的一个场所了。那它主要爆炸的地方是在它那个收集沼气的那个蓄水池。那刚好今天有工人在施工的时候，可能不小心也不了解底下的蓄水池已经有沼气产生了。是。那就那个在焊接的时候，这个火星就掉到里面，就造成这个爆炸。这是花莲第一座以回收脱污废水产生的沼气。正向发电的绿能示范厂，预计伫今年6月完工，发电了后交易也可以当用来灌溉农地，减少污染，改善环境。却伫劳动节发生公安意外，现场已经扭起封锁线，事发原因也来调查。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听歌说分明。接落来，咱来关心国际疫情。罗西亚的总理也去抵着武汉肺炎，目前等在隔离。另外，英国首相强森伫康复了后，也宣布英国已经脱离疫情的高峰。也若讲到上届严重的美国纽约，却是有风声讲，因为尸体伤过济，殡仪馆未赴处理，把这挂尸体放较臭气的情形。政治人物确诊新冠病毒，搁增加一例。俄罗斯总理米舒斯金透过视讯会议，甲总统普京讲家己确诊的消息。Уважаемый Владимир Владимирович, только что стало известно, что тесты, которые я сдал на коронавирус, дали положительный результат. В этой связи и в соответствии с требованиями Роспотребнадзора я, соответственно, должен соблюдать самоизоляцию, выполнять предписания врачей. 普京已经同意米舒斯金的建议，伫隔离期间由副总理贝洛索夫代理职务。俄罗斯总计确诊人数超过11.4万人，1169人死亡。欧洲重灾区之一的英国是传来好消息，一度住伫加护病房的首相强生，康复了后头一摆出现记者会，并且宣布英国疫情已经过高峰。I can confirm today that for the first time we are past the peak of this disease. 英国总计172000外例确诊，26842人死亡。随着解除封锁的声音哪来哪悬，强生也表示，将伫后礼拜公布放松限制计划难度。Lamento, quer que faça o quê? Eu sou Messias, mas não faço milagre. 大量确诊病人台湾病院，巴西疫情继续摊烧，总计确诊来到87000外例，6006人死亡。头一摆超过中国官方公布的4637人死亡。巴西总统波索纳罗被问到这件代志，却直接回答引起议论。伫全球疫情上惨重的美国纽约，有一间殡仪馆因为尸体伤济，将数十具的遗体放伫无冷冻设备的货车内，只用冰甲盖。发出恶臭，引起居民的注意，报警处理。纽约州政府是增派人员追踪确诊病人，甲逐工地铁消毒作业。另外，海军支援纽约的医疗艦安慰号原本任务是收治不是新冠病毒的病人，随着纽约的医疗空间渐渐充足，安慰号停靠1个月了后，伫4月30驶离纽约。记者综合报道。接落来，咱来关心日本。日本全国是进入紧急状态到5月初6，不过疫情到今是也未压落来。日本首相安倍晋三伫30暗时也召开记者会，暗示民众就要有心理准备，就要长期对抗病毒。上紧伫5月初4就公布，有可能会把紧急状态搁再延长1个月。日本近日黄金周长假，说因为新冠病毒疫情，观光地是拢无啥人。日本首相安倍晋三30日首相官邸记者会，先感谢过去3个礼拜民众配合伫厝减少外出，了后就暗示紧急状態期間會延長。5月7日からかつての日常に戻ることは困難と考えます。ある程度の自重性は確保しなければならない。
日本东京为4月17开始进入紧急状态，因为无法度控制疫情，39一间病院群聚感染。山田纪念病院的职员甲病人有33个人患着，有2个人过身。而北海道是增加41名病人，要求居民减少外出的程度，爱当作是在封城。获得诺贝尔奖的加州大学教授山中伸弥观察感染人数的状况，伊表示，伫观察确诊住院病人的状况，甲检验病人康复的过程资讯，政府是拢无公布。反倒即马增加的感染人数比过去少，只是暂时的。PCR 検査数っていうのは、皆さんの努力で増えているんですけれども、ただその内容はなかなか見えてこなくてですね、ちょっと公表されているデータだけでは見えてこないんですね。もしかしたらですね、氷山の一角に過ぎないかもしれません。对于疫情的状况，日本嘛伫测试召开咨询委员会，在国会会诊专家意見接受質詢了後，正式決定延長全國嘅緊急狀態。延長の期間がどの程度になるのかということにつきましては、これは専門家の皆様にですね、お話を伺いたいと。行政上の課題、準備等もありますので、7日ギリギリということではなくて、ある程度その前に決めたいと考えております。对此，真侪民众甲业者是真无奈，严国东京甲新内川这地区煞支持中央政府的做法，嘛表示会准备好补助的预算，帮助业者甲民众渡过经济难关。记者陈世彤整理报道。伫咧中国5月7日的连假，有真侪游客去爬山东的泰山风景区，甚至是北京的故宫博物院要对外开放，就人伫咧烦恼讲，这个连假会变做是防疫的空棚。虽然讲景点有做人数管制，不过中国的4月也是有本土病例逼出来，其中有6成拢是对乌龙港来。5月连假的前一暗，中国山东的泰山风景区，真侪游客去看日出，还个人无挂喙暗。虽然爱实名坐登记，爱预约，不过人依然是客甲满。可能是因为中国疫情转好，佮加上今年连续休困5天，带来一波出游的高峰。但3个月，北京故宫博物院总算重新搁开啊！听到这个消息之后，我们就是真的是挺激动。赶紧的抓紧第一时间跑过来。不少人真早就来排队，不过为防疫，故宫逐天限制5000人。消息一公布，第一天门票就伫短时间内卖了。杭州西湖风景区游客也未少，不过烦恼5一连假正做防疫空棚，各大景区拢做分流这规定。目前，全国近70%旅游景点已经有序的开放，旅游景区接待人数不能够超过景区最大承载量的30%。通过实施分时段预约，引导游客间隔入园，错峰旅游。不过，面对疫情，中国依然无法度放令，因为4月30日，中国新增加确诊病例12例，其中本土病例占6例，有5例是来自乌龙港省。总共4月份的本土病例超过6成来自乌龙港省。4月份，全国共报告新增本土确诊病例131例，其中超过60%来自黑龙江本土聚集性疫情。要进一步提升检测能力，加强医院感染防控，提高外防输入、内防反弹举措的针对性和有效性。不过，北京已经连续15天无新增加确诊病例。为4月30日开始，北京市政府调降飞行机坐到2级。伫疫情记者会，官员也无挂喙暗。两会就要伫2月1日伫北京召开经济讲话报道，会期可能减少到6天半，佮实施更加严格防疫措施，减少全体大会次数，降低群聚的风险。记者综合报道。美国总统 Trump 日30日表示讲，有看到证据会当证明武汉肺炎病毒是对中国的实验室造出来的，所以不愿意把问题讲清楚。不过，美国国家情报总监办公室也发出声明，强调病毒不是人为制造的。这款的讲法甲 Trump 的讲的话真矛盾。就美国媒体讲，这个目的就是要讲是中国害美国发生疫情，才要叫中国来做赔偿。美国总统川普讲，伊相信新型冠状病毒来自武汉的实验室，
正伫咧评估台湾的各种讲法，相信无偌久就会查出真相。伫同一天，国家情报部门的声明是甲川普的讲法互相矛盾。 The Director of National Intelligence today put out a statement saying that they believe it was naturally occurring, it was not man-made. But Who is that? Who is that said that? the Office of the Director of Yeah, National but Intelligence. who in particular? Who was the man that made that? It was a statement that the ODNI. Oh, he would know that, huh? National Intelligence. My question is, have you seen anything at this point that gives you a high degree of confidence that the Wuhan Institute of Virology was the origin of this virus? Yes, I have. There's a lot of theories. We're going to put it all together. China might even tell us. China may tell us. And what gives you a high degree of confidence that this originated from the Wuhan Institute of Virology? I can't tell you that. I'm not allowed to tell you that. 副总统潘斯也强调，总统正伫咧对这个病毒做全面性的调查。当记者问川普是不是考虑对中国使用关税或者是制武倾销的天发性手段，川普讲方法有真侪种。 I can do the same thing, but even for more money just by putting on tariffs. So I don't have to do that. You know, it's approximately $1 trillion. 美国华盛顿邮报引述消息人士的话报道讲，美国有几多间机构的高级官员30开会制定保护中国的战略，拍算向中国要求赔偿几多10亿美金的疫情的损失。掩故其他部门的官员是提出警告，讲唔当想要挺发中国，因为中国正伫咧把防疫物资运到美国。另外，有官员讲，即马时机无啥适合，掩故最后依然是爱处理。记者综合报道。 讲到欧洲的欧元区受到这批疫情影响，今年头一季的 GDP 比去年第4季是落3.8%，是1995年以来上歹纪录。欧洲的中央银行也表示讲，会提出货币政策，要求银行甲贷款条件放互零。不过，第这批疫情之下，欧洲的失业率恐惊会增加8%。 自疫情爆发以来，西兰雅典郊区一间餐厅生意根本做袂落去，只好暂时休困。这名服务生即马靠政府发的生活津贴$800，相当新台币26000块生活。政府佮规定3-4月之间头家不准开除，算时间的员工，不过头家实在吃袂消。Θα πρέπει να πληρώσω και τα τρέχοντα και αυτά τα οποία υπήρχαν κατά τη διάρκεια που κλείσαμε. 这只是疫情冲击之下，欧元区经济无好，真侪头家心声。欧盟统计局公布，欧元区第一季国内生产物价 GDP 比去年第4季减少3.8%，是历年上大幅度，显示防疫之下封锁措施拖累商业活动。Euro area GDP could fall by between 5% and 12% this year, followed by recovery and normalization of growth in subsequent years. The extent of the contraction and the recovery will depend crucially on the duration and the success of the containment measures. 欧洲央行表示会维持基准利率不变，放松对银行的放贷条件，在必要时准备扩大刺激。在法国巴黎开餐厅的头家兼总铺师克里斯汀讲，生意落4到5成。The longer it lasts and the more people end up in this unemployment, the more this will really feed into self-reinforcing decline and, a lack of demand, feeding further unemployment. And so that's the real danger here. 欧洲疫情依然真严重，世界卫生组织欧洲区主任克鲁格表示，欧洲地区确诊人数占全球的46%，死亡人数是全球的63%。这几礼拜各国开始采取社交距离等防疫措施，已经让疫情小可缓和。不过西班牙、意大利、英国、德国和法国已完成规矩，要继续监控疫情的发展。记者综合报道。根据美国外交期刊的报道，讲日本加美国当日邀请各国联署，要要求 WHO 的秘书长谭德赛爱和台湾参与 WHO。美国在台协会在今日搁伫 Facebook 表示，会逐工声援台湾参加。另外，日本首相安倍晋三最近也讲到支持台湾参与 WHO， 也捌当面甲谭德赛讲过。咱的外交部处长池书谦也讲到 ，WHO 就要排除政治考量接受台湾。台湾が残念ながらオブザーバーとして参加ができていない、これは私テドロス事務局長にも直接申し上げているわけでございまして。面对议员质询，日本首相安倍晋三再度表示，日本坚定支持台湾参与 WHO 的立场。
即马国际挺台湾的声音不断，美国期刊外交政策的报道，日本甲美国当邀请有同齐志向国家，包括澳洲、英国、法国、德国等。联署致函予世卫秘书长谭德赛，要求伊邀请台湾参与 WHA。报道也指出，美国近来小连续批评世卫甲中国瘟疫疫情是要甲中国展开新的对抗。They continue to cover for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today about the origins of this virus. I mean, Dr. Tedros is a fraud. He's not even a real doctor. 美国继续敦促甲中国对抗，另外一方面也加强甲台湾伫公共卫生议题上的合作。继续台美卫福部长双边电话会议了后，外交部司长徐世健也伫华府智库台湾研究中心分享台湾抗疫的经验，也显示台湾愿意甲国际社会共同面对公卫挑战。台湾需要加入 WHO。The COVID-19 pandemic has once again showcased the urgent need to include Taiwan in the global pandemic response system. While diplomatic allies and more like-minded countries have supported Taiwan's participation in the WHO, Beijing continues maintain strong political opposition. 徐世健也表示，台湾模式的透明度甲问责制度，都是中国大外宣威权体制的环境。英国媒体《每日电讯报》搁较俄罗台湾防疫有会记哩 SARS 的教训，指出总统蔡英文可能是全球上好的应对疫情的领导人。英国议员维克斯也发表专文，呼吁 WHO 邀请台湾参与。记者综合报道。美国宣布讲，这2年一摆环太平洋军事演练，今年8月中也是会照常举行。另外，受到疫情影响，是全部改做海上演练。不过，这个目的是要展现美国在印太地区的影响力，也要警告中国，因的能力会受到疫情来有所影响。推特飞机首望4月30公布，美军 EP-31电侦机在台湾海峡附近的南海进行作业，这已经是美军4月以来第13摆伫台海周边飞行，而这摆真少看的摆飞行，国防部讲全程掌握。军事专家研判，这是美军要收集强军的战舰电子信号。吸尘器啦，就是说空中所有的那个电子讯号，它都会接收，用来定位这些潜舰的可能的部署。以防这些潜舰它可能会跑去菲律宾海，对美国造成本土的核子打击的威胁。美中最近一直军事比较，美国海军议员宣布2年一摆环太平洋军演8月中旬正常展开。考虑疫情影响，规模缩小时只有海上演练，也凸显伫连续多架军舰出现疫情情况下，美国也是要展现在印太地区的影响力。2018年当时有26国，超过25000人参加，这摆有偌侪国家参加，即阵也无明朗。另外，中国对着美国最近在南海动作真多，是提出抗议。美澳等一些域外国家在南海频繁开展军事活动，我们对此是坚决反对的。事实一再证明，美方是南海军事化的最大推手，是地区和平稳定的麻烦制造者。美国4月底连续派出2架军舰伫南海有主权争议岛屿附近执行自由航行的任务。有专家指出，这是美国国防部展开新战略的情形。尤其关岛无过再设有轰炸机继续进驻的任务，而是随时派赴轰炸机由本土飞南海，甲以往应有职务是无共款。即阵要以战略可预测、行动不可预测，互敌人逮袂到。记者综合报道。高雄市长韩国瑜的罢免案会伫6月7日举行投票，不过中山会表示5月11就要公告投开票所的地点，最近要找地点却熊熊减少300多搭，呼吁高雄市政府千万唔通阻碍宣布。市政府也出面驳回讲是为着防疫，在检讨学校甲公务机关的场地。高雄市选委会也强调讲会照规定准备好势。过去高雄投开票所有5城是向公立学校招的，不过为准备6月7日高雄市长韩国瑜罢免案宣布工作，中选会最近发现高雄招到学校教师数量、家长数量拢愈少愈少。民政局请各区公所勿向机关学校以外的民间场所来借用。那教育局又告诉区公所，每一个学校以2个投票所为限。
中选会公布高雄总共爱设1813个投开票所，4月22回报有1513个，4月27煞减少1367个，到4月30只剩1182个，为原本减少330个，变成667个。中选会发起市府主动宣布，不过教育局强烈反驳。那为什么选委会通通要求我们的国小要开到9个、10个投开票所？我觉得，难道在防疫，我们的小孩不需要保护吗？市府表示，为防疫场地使用了后，也爱考虑消毒，希望各类机关也到3天提供场地。高雄市选委会强调，一定会比照投开票所，是请各区公所再寻找其他的备案。另外一个就请中央选委会横向协调中央在高雄的这个大专院校啊、机关构啊，或者是说国营事业。另外，高雄市长韩国瑜也证实，已经向中选会交亲身写罢免答辩书，内容会由中选会伫5月7号公布。民进党地委提案修正选举罢免法，规定民选首长伫任期无满进前参选其他公职选举，登记为候选人的时阵，该读这部上紧最近对交付委员会审查。记者综合报道。受到疫情影响，5月7日劳动节游行今年是取消，不过也是有上百位工会代表伫凯道头前举行记者会，质疑政府无伫无升价的问题，针对劳工政策量早安排，也呼吁政府就要加强对劳工的纾困，以及对后一年开始就要赶紧完成上架工资法等保障劳工的法律。为遵守社交距离，2020年5月劳动节大游行，12年来第一摆停办。不过，工运人士依然邀请全台上百位工会代表去凯道举行定点记者会。虽然台湾防疫积极，不过各行各业的劳工正面临无薪假、薪水奖金求水，甚至恶性关门的这规矩。乐团集集伫劳工纾困政策顶悬，为啥都看不到政府超前部署？很多恶劣的雇主其实趁这一波也是有很多恶性倒闭的现象。那些其实劳工都是被迫，不只是休无薪假，甚至于就是掉落了整个失业潮的这个状态之下。那还有很多的劳权保护，其实是需要劳工集体站出来，集体发声。劳工纾困贷款10万块的方案4月30礼拜四上路，劳动部统计第一天就超过5万件申请，劳团估算50万个名额真紧就会满，呼吁政府搁增加名额，加强纾困措施。劳团也继续提出改善计薪水，增加职场保护这诉求。台湾的基本工资要检讨，它到底够不够？现在2380年加上疫情这种突发事件，这个劳工要怎么活下去？这就是我们要求说，最低工资应该要让它专法化。劳团盘点蔡政府伫上架工资法、集灾保险法等劳动政策，伫目前的任期拢还未完成。劳团认为，在去5日抗战争过后，政府无闭关期，应该赶紧推动完成立法。记者综合报道。为了要提升医疗照护品质，降低医护人员的感染风险，江建医甲台北医学大学附设病院做伙来合作，伫负压病房内面使用免接触式的防疫科技平台，利用新科技来照顾病人，唔但省时省工，而且也更加安全。只要伫咧病床到6个影像的侦测器，观察病人面部血管色水的变化，也有喘气的情形，就使利用远端 AI 系统算出患者心率也有喘气的情形。一旦发现患者身体有各样，就使发出警示，更会使随时和医护人员实时沟通。我们开发的这种智慧的物联网闸道器，它可以把这些监控的资讯汇整之后，透过国际的医学影像的标准，在医院使用，丢到护理站。为了提升医疗照护品质，江建医和台北医学大学附设病院做伙合作，提早部署。在咧武汉肺炎防疫期间，在咧台湾创头一个和负压隔离病房买共，使用这套完全无接触的防疫科技平台，唔但减少医护人员的负担，也降低医护人员定定出入病房去防未到的风险。那这样的话，就可以第一个减少我们这些叫 PPE 个人防护装置的消耗。第二的话呢，就让我们的整个工作人员的话呢，他也能够有其他的时间做其他的事情。那再来的话，病人他可能还是轻症的，他也不会接受到太多的干扰。
台北医学大学附设病院表示，医护人员逐工出入病院平均15届，即阵运用智慧防疫工具，会使达到人甲人拢无接触，不过照护的品质同款好的这个目标。即阵已经有20床伫咧进行试办，未来会扩大应用伫咧长期照顾和远距离医疗。记者综合报道。高中的教育会考伫5月中就要举行咯。台北市教育局在今日透早也进行模拟演练，演练安怎磅体温，若阵考生发烧，若是要安怎来处理？台北市因也信心讲，因有信心来应付考试。另外，高雄市的辅导团也针对疫情期间的线顶教学做准备，在今仔日也建立校园做教学啊。学生入去考场进前先量体温，一定20分钟量400人，但演练落来10分钟就已经完成。高中教育会考16号要开始，台北市政府先伫台东高中进行防疫演练。将餐盒及隔板发放到各市场给学生。用餐时间也个分隔板，用完嘛请家长摕酒精消毒。若是有人发烧，嘛有准备另外的考场。完成2点钟的演练，差不多1点钟就结束。台北市教育局有信心会使应付考试防疫。如果在考试那一天，可能会有不同的状况，所以大概我们觉得说，以目前这一部的感温仪，还有这个5站的这一个额温枪啊，来做服务啊，应该可以让考生来顺利来通关。高雄市教育局早起嘛头一件请辅导团入去各小校园，教师生使用线顶教学软体，因为疫情爆发到即马，为学校也未完全做好线顶教学的准备，都有在做准备啦。这个课程是局端里面算是自己开发的，所以这个稳定度也高，然后安全度更高。还蛮习惯的啊，就是要做什么，然后都看得很清楚。教育局统计，全市总共98间学校申请辅导，将协助因做好疫情停课的准备。但是偏向也是弱势学生出来无电脑，教育局嘛有募集，到时阵会使送去学生厝内。记者吴家川、柯建顺、贾基文综合报道。在咧这波疫情当中，咱拢看到倒位饭店取消，倒位观光景点无生理。不过在今仔日要带大家来看的新闻专题是，伫民间走动的民俗产业。对于过年了后，就是民间信仰的大过，但因为进香活动取消啊，一寡人同款是无收入，咱做伙来关心拼真功夫的民间顶头。高吹声一本落都有闹热起鼓的气氛。不过疫情期间，大多数民俗的活动拢是延期，也是取消，即马听起来有淡薄仔稀微。因为你这个社会你无趁钱就袂生存，那现在无需要，对不？啊，但是有什么门路？今年大甲妈、白山屯马进香龙取消，上山马出巡13家庄，规模嘛缩小，改做火车游行。好佳在暗时的写生戏，大开民众拢挂嘴暗，阁会使小看闹热一个。台北临安社的北管先生蔡明良表示，伊出顶头超过30档，是头一遍拄到这款情形。这边来应付，这无做应付啊！大环境就是安尼，免来应付，对吧？你讲种计程车是政府补助啊，阮要谁补助？台北城内传承100年的顶头职业店第3代的金创伟表示，即卖收入存无到应过的一成。连续出门差头几百倍。影响的范围包括艺师啦，还有一寡有路无厝的游民啦，因为咱有需求，嘛是请来斗相共安尼。民间信仰有一套地方的产业链，靠这食青的人嘛袂少。专门来研究台湾民俗的学者文忠韩国胜，全台湾一年有4万团的进香团，2天一暝，一组轿班2团顶头4台游览车，基本的开销就要30万。其中6成的进香团拢集中伫咧农历3月底进前。今年第一季的进香团减少1半以上，保守估计产值减少36亿。咱讲这个36亿的这个部分，只是基本的尔，吼，比如大型的庙会，吼，像讲大家镇南宫啊，还是白沙屯妈祖，伊迄种较大型的，迄个经济的情形吼，不计基数啦，吼，其实这是影响的层面真快。
技术出阵头是算场的，大多数拢无落保，加上是口头约定，真歹符合即马政府纾困的书面要求。不少人是靠咧做散工，也是四个少钱来过日。即马因敢若期待等待疫情过去，搁一遍吹闹热的鼓吹声，对着新民的脚步来顺这片土地的平安。记者由现场约水台北报道。伫咧北港妈祖庙附近有真侪店家甲宗教信仰是有关系。伫咧庙前就一间100年的歌仔丁店，对边顶人到背纸，也个最后的图样按金化色，拢是头家家己全部包起来，也看到老手家行过新时代。伫婚林的北港朝天宫头前，有一间100年的歌仔丁店，店面看起来细细间，但是伊对清朝到今已经有100年的历史。目前由第6代子孙换起来。我家的灯笼店到我是第5代，现在第6代准备接手破百了。我是尽量要把以前流传下来的东西保护好，做的有它的含义在。第5代头家林崇贤希望保存上古早的歌仔丁做法，无论是用布做的，也是用纸糊的，全部拢是纯手工做的。用竹啊一支一支编出骨架，画笔一笔一笔轻轻画出图样，逐套手法拢真够工。过去歌仔丁大部分是办喜丧事，也是宗教活动咧用的。不过对时代咧进步，少年头家利用网络拍出知名度，有真侪人来订传统歌仔丁。有的伫顶头写店名，加做特别的扛棒；有的做成装置艺术。早期那时候的工作量大部分是以丧事的灯为主，那后来到我爸爸接手之后，所以外县市的客人会越来越多，做一些客制化的图案，就用途就比较广泛一点，就不一定局限在宗教用途。目前北港敢若剩一间传统歌仔丁店，希望透过转型，唔但会当甲古早的工艺保存落来，嘛会当互更较侪人看到传统的歌仔丁有无同款的风格，替传统产业开一条全新的路。记者综合报道。台南的东山业佛祖是请辟现时的正二马登去辟魂师，规定人行的是高香路。上界特别的是辟现师内面无搭别人来进香的香条，是吊庙方用手写的香牌，写来进香，写来请佛祖一清二楚，也真特别。这几排一支一支乌色色的物件叫做香牌，有的已经使用超过1甲子。台南的东山辟现师除了有行古香路，登去辟魂师过年的国家重要民俗，阁有保留一项已经上100年，用写香牌代替打香条的传统做法。请教代志，也是要入厝，拢一般拢会来请佛祖嘛，去出现坐阵，来保庇平安，就是古早时代较近，拢总一地拢用这个房上环保的方式。总干事表示，无论是请佛祖去处理坐阵，也是写神写戏，辟现师拢是写香牌大日，用粉笔甲时间和信众要做的代志，写伫用茶做的香牌面顶，而且阁会当重复使用。不过最近受到武汉肺炎疫情的影响，登记香牌的人缩减真侪。这大家拢甜甜，但是因为这武汉疫情政府出来推广讲大家尽量莫群聚惊群聚感染。原地即阵当是迎神闹热的大月，不过为着防疫，真侪庙会活动拢着延期举办。希望疫情会使紧结束，互大家早一日恢复正常的生活。记者综合报道。台湾大学本地要甲国学大师戴正龙在生所住的宿舍甲规个拆掉，却引起文化界抗议。台大正式决定讲要保留落来。台大校长管中斌下晡也亲身去到台北市文化局的文资审议会，伊表示讲未来会甲这间宿舍征收做戴正龙文化会馆。这栋伫个温州街2号的日本式宿舍，外观是破破烂烂，看起来是真久无人住咯。不过建筑物的日本式茶堂啊，甲得边的图壁，拢能反映建筑物的年份甲特殊风貌。这是国学大师、台大中文系前主任戴正龙老年生活最后所住的所在。台大在今年1月对外招标委托拆除，同时引发文资团体抗议。5月7日下晡，台大学生会也出面强调，这个所在保存价值，更加点出台大长期对
文书建筑无优先的黑历史。其实台大过去一直以来都有文化资产有关的争议存在，校方的态度可能是说，就是任其它毁坏之后，那它可能就更有正当名义去进行改建或者是拆除。不过在4月30日，台大发布声明稿，决定袂拆除建筑物。271台北市文化局下晡进行文书审议，台大校长管中敏亲身出席，坦白讲，好好过往比较被动，即阵决定保存，并且打算把这个建筑物整修成做台静农文化会馆，来改变社会对台大误解。过去可能因为台大的做法上相对被动，所以让人家误以为台大都是以开发、以拆除为目标。其实我们的目的从来不是这个样子。我们现在台大主要的识别标志的国立台湾大学字眼就是集台老师的字而成，所以我们觉得以更好的方式去纪念他，而不只是把一个房子孤零零的竖在那里。文书审议委员认定宿舍有文书价值，17位委员全数投同意票，要甲台静农所住过这间厝登录为纪念建筑。台大表示，未来会伫宿舍放着台静农的文学甲书法作品，并且结合温州街社区地景甲人文。学生认为这只是开始，希望学校将来会使扩大对文书的维护。记者史荣霞报道。明仔载台湾各地头可能会热加30度，凡西过到了后会落雷公雨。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恁就知。北部地区对22度到32度，中部地区对23度到34度，南部地区对23度到34度，东部地区对22度到31度。咱来看外岛地区，对19度到30度。一个未来3天的气象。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的 AM 新闻，我是嘉豪，咱再会。人互你真袂爽，规个人互我袂爽快。啥物款人互你看到袂爽快啊？假鬼假怪的人。啥物款人互你看到袂爽快啊？老翻颠的人。会放个一斤。不，我比头前，我是拄啊咧比头前。你头前才两个，你比到对都唔对哦。不，我比这。啊，你无闹，你无闹。每礼拜是拜五暗时8点，欢迎收看公司台语台，会山会水会玲珑。大家讲一句台语有意思。大家一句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囡仔兄、囡仔姊上介意的放仔哥哥啦。咱人咧欢喜的时阵吼，拢会真自然就想要唱歌、跳舞。啊，咱今仔日要讲的词就是囡仔唱的歌，囡仔歌。囡仔歌汉字写做囡仔歌。罗马字写做歌印印啊歌哇呱，印第2条啊第2条呱第1条。囡仔人天真搁活骨，
对青春的世界真好闲，啥物物件拢想要了解，就会创作真侪自由、声韵活跳、高趣味的歌谣。这款歌谣拢是囡仔家己创作，伫因的世界咧流传的，真正是讲的、唱的拢好听。亲像囡仔咧耍放假仔时，就会哪耍哪念：一放假，二放鸭，三分开，四小塔，五大兴，六拍手，七围墙，八蒙片，九口耳，十口气。有一款囡仔歌内底是咧讲一个故事，像咧搬戏共款，有剧情，亲像西北风直直落，真难伊要带某。这条西北河，甲咱人譬如做各种动物，大家甲这只鱼斗相共，完成伊的婚礼，亲像咱台湾人真善良，愿意甲人斗相共的精神。搁有点马甲，点着脚，叫阿爸坐伫脚，伫脚裤啊滚烂烂，要开囡仔流水烂。这条点马甲嘛是咧讲一个囡仔去互点马甲黏着脚，煞因为看到阿爸爬转来伫脚，怎啊袂记哩疼？有一句俗语讲，囡仔人有耳无喙，意思就是讲囡仔人莫黑白问大人的代志。准做有听到，嘛袂使黑白传。溜囡仔歌，活骨，好闲，放假仔。囡仔人有耳无喙。头拄仔甲大家介绍真侪囡仔歌，各位囡仔兄、囡仔姊会使学起来，唱互厝里的人听哦。今仔日的大讲一句就讲到这，多谢观众朋友的收看，咱后摆再会。